这灶上不开火，锅里炒空气，还拽上老人家一起来骗人，让你们看看这帮商家是怎么玩弄消费者的。先看视频。娘娘，这个空调凉不凉快？凉哦，凉的哦。炒菜的时候是不是不热了哦？哎，不热，太舒服了，这个小空调。极好，蛮好。这还不算完啊，接下来还有更炸裂的，非常凉快，它出来就是10来度的冷气冷风。它外机在哪儿啊？不用外机，不用外机，也不用压缩机，它是半导体制冷芯片降温的，热风进，凉风出。没有外机，没有压缩机，还说什么半导体制冷芯片？这名字是你自己起的吧？你是自己没有读过书，还是当我们消费者没有读过书啊？你他妈骗谁呀？同款所谓的小空调，咱买回来了，到手价格289块，花钱的坑我来踩，我一定要拆穿你的真面目。镜头前的哥哥姐姐们，点个赞支持一下吧，咱们开箱。看一下它这个外观造型，就是一个缩小了的挂机空调，对吧？来，镜头拉近，看一下产品的细节。电源已经连接上了啊，它有2种工作模式，一种呢是直插线，然后直接就可以用；第二种呢就是给它充满电之后脱线来进行使用。面板上开关键，长按，这是1档，已经出风了啊；2档、3档。给大家看一下风力，这是一个眼镜布，风力不算很大。按这个，就是同时打开了雾化模式和制冷模式，它俩是一起开的。那关呢也是一起关的。正常这2个呢是出雾口，这是出风口。好，关掉。遥控器上也是同样的功能，这个上盖是可以打开的。这个是一个水箱啊，把它打开，可以往里加水，很薄，容积不大。下边这个就是所谓的半导体制冷芯片，但实际上它是个半导体制冷片啊，你不能叫芯片，就跟我们在网上看到很多啊，中间可以制冷的这种小风扇，它俩是一样的原理。然后这边出水雾，下边出风，就你说这么个玩意儿，靠它来制冷，能有多凉快？灌水试一下，咱灌水啊，满了，能看到已经到这儿了哈，差不多300多毫升吧。这个地方一直在往外渗水啊，这是预留的一个排气孔啊，一直在渗水。红外可视的测温枪、功率测试仪、风速仪这些道具我们都准备好了啊，接下来咱们通电。我们能看到待机功率是将近7瓦，开机，1档，计时开始，2档，3档。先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风速，贴近，风速2.5米每秒啊。这个格猛一些啊，3点几。两边低，看到没有？两边很低，也就是最大3米每秒。看一下这个小风扇，小风扇接近4米每秒啊，这是手持的。风量的话，大家应该有概念了。我们重新开始计时吧，开启制冷模式，哇，直接就开始喷雾了，看到没有？不一会儿手就湿了。用我这个面部来去感受了一下啊，确实是凉快，但是它这个凉快呢，不是空调的凉快，是喷上水了之后，下边的风持续的去吹你这个湿了的皮肤那种凉，明白了吧？这不就是假空调吗？来看一下温度啊，最低点也就是它喷出雾的那个出口，大概在23度左右。下边我们能看到出风口的位置，它也是橙色的，橙色代表的就是温度高嘛，深颜色代表的就是温度低嘛。比如说把小鸟放进镜头，小鸟就是一个红点，是吧？不行，它这个雾呀，把咱们这个仪器弄湿了，我们找张纸擦一下。咱不敢这么正着去拍，因为它那个雾会喷到咱们这个上面啊，稍微倾斜一点。镜头里看得非常清楚啊，低温的点
就是这2个点，下边的风就是普通的风。如果这么直吹人的话，就跟往你身上泼了一盆水，然后拿着风扇吹你的身体一样，那水分蒸发肯定会带走体表的一个温度，让你感觉到凉爽，是吧？就是这么一个原理。实时的功率大家看一下，8瓦，目前是全开启状态。如果关掉制冷，风扇开到最大功率，其实也是8瓦，多了那0点几瓦，就是这个雾化器在往外喷雾的一个功率。它那个喷雾器也就是个0.1瓦的实时功率，是吧？你看开启的话是8.1左右，你给它关掉的话就是8瓦。所以你看到它能制冷吗？制冷是什么概念呀？咱们家的空调费不费电？一天都要跑个几度电出去。你说这8瓦的功率，它能让你凉快？来吧，验证一下我们的猜想。打开之后，里边这是一个风扇的风轮，靠这个东西往外出风。水箱、喷雾器、半导体制冷片。所以最终得出结论，喷雾器加小风扇就等于他们口中所宣传的空调。289块钱，这个东西咱们测完了，就等于这个加上这个，看明白了吧？主页我已经更新了1000多个测评产品的视频了，我只做真实的测评，关注我，一定会帮到你。